哇！杜小姐，你会不会太急了一点？好大的浴室啊！私人门诊，院长说的。谁啊？没有人啊。有啊，杜小姐啊，我刚才带她进来的。那可能去上厕所，没关系，我等一下。嗯。小姐，你会不会太急了一点？哪有啊，我一点都不急。现在是怎样？正脱逃，现在跟我抢小哥算什么？想引起你的注意啊！就这样。谁在夜里胡闹？你那神秘的微笑是不安分的讯号，请再给我多一秒，电力传到你细胞，太多情歌全部都关掉，现在让我点击你的心跳，爱情就在一瞬间引爆，你真心的告白让我眼神迷乱，被你闪光点到欢迎你讲故事给我听。那你想听什么故事？
实我最想听的是大人的床边故事。先去准备一下，可以。你不跟郑雅伦怎么验得到 DNA？此时不找，更待何时？扫的也太干净了吧，什么都没有。发现你很喜欢趴在地上。我是看那个张小姐摸打扫干净。那你觉得呢？很干净啊。我洗好了。然后呢？然后呢？这么久了，该不会他真的跟亚伦？
维尼在叫我。姐姐来了。维尼醒了，我也醒了。改天吧。也好，改天吧。我现在蛮清醒。哎，杜小姐。好。说。下次。一言为定。Thank you.